通过咳嗽可将呼吸道内的痰液和异物排出体外，保持气道清洁通畅，防止气道感染。瑞炯医疗咳痰机运用 MRE 机械性吸呼技术，可以有效模拟人体的自然咳嗽。通过吸气时施加较高的正压，在呼气时瞬间切换为负压，利用正负压差在气道内产生较高呼气流速，从而代替咳嗽动作或增强咳嗽效果，将气道中的分泌物咳出。设备除了可进行自动模式和手动模式下的助咳治疗外，独特的叩击模式通过高频正压通气，深呼吸帮助膨肺，预防局部肺部张，可以进行以肺康复为目的使用，锻炼胸廓肌肉。进行治疗时，可通过面罩、口咬器、人工气道等多种方式与患者相连接。MRE 咳痰机与现有的体外叩击、负压吸引等排痰方式相比，适用范围更广，可以提高排痰效率，减少每日吸痰次数，减轻负压吸痰带来的痛苦，同时可防止肺炎及肺部张发生。有研究表明，为预防吞咽障碍的患者有误吸性肺炎，在 ICU、病房或家中积极使用 MRE 辅助排痰，可以防止气管插管，还可以提高气管插管拔管后的预后效果。使用 MRE 技术辅助排痰，舒适度高，治疗时间短，省力同时高效，可以有效提高咳嗽功能减弱患者的生活质量。